等到星期五和我更加熟识以后，等到他差不多能够完全听懂我对他说的话，并且能够用破碎的英语流利地和我交谈以后，我就把我的身世说给他听，特别是我怎样来到这岛上，怎样在这里生活，以及生活了多久等等。我又把火药和子弹的秘密告诉给他，并且教给他怎样开枪。我给了他一把刀，他对他非常的喜欢。我又替他做了一条皮带，上面挂着一个刀环，就像在英国挂腰刀的那种东西。在刀环上，我没有让他挂腰刀，只给他挂了一把斧子，因为斧子不但是一件很好的武器，而且在一些场合更为有用。我把欧洲的情形，特别是我的故乡英国的情形说给他听，告诉他我们怎样生活，怎样崇拜上帝，怎样彼此的相处，怎样用船只到世界各地去做生意。我又把我所乘的那条船的出事经过告诉了他，并且尽可能地向他指出那条破船从前是在什么地方，至于那条船现在早已经给风浪打得粉碎，连影都没有了。我又把那只小艇的残骸指给他看，也就是我们逃命的时候翻掉的那只小艇，我曾经使出了全部的力气去移动它，都没有把它移动分毫，现在也差不多烂成碎片了。星期五看到了那只小艇，站在那里出了半天神，一句话也不说。我问他在研究什么呢，最后他才说，我曾经见过这样的小船到我们国里来。我好半天都不明白他的意思，末了经过详细的追问，我才明白他说曾经有一只小艇同这只一模一样在他们住的地方靠岸，而且据他说是给风浪冲了去的。我马上联想到，这一定是什么欧洲船只在他们的海岸上出了事儿，那小艇被风浪打下来飘到岸上去了。我的迟钝的头脑再也没有想到，也可能有些人从破船上逃了出来，逃到那边去，至于那些人究竟是从哪儿来的，那就更没有想到了。因此我只是要求他把那只小艇的样子说给我听。星期五把那只小艇对我说得很清楚，后来他又很起劲儿地补充说，我们又从水里救出来一些白人。我这才进一步地了解了他的意思，我马上就问他，那只小艇上有没有白人？他说，有，满船都是白人。我问他有多少，他用指头告诉我，一共有17个。我又问到他们的下落，他告诉我，他们住在我们的国里。他的这番话使我的脑子里有了新的想头，我马上联想到这些人可能就是我从岛上亲眼看见他出事儿的那条大船上的船员，他们在大船触礁以后知道他一定要沉没，都逃到小艇上去，在有野人的荒野海岸登了岸。因此我又仔仔细细地向他打听他们的下落，他再三告诉我他们现在还住在那里，已经在那里住了4年了。野人们并不去干扰他们，还供给他们粮食吃。我问他，他们为什么没有把他们杀死吃掉呢？他说，不，他们大家成了兄弟。根据我的理解，这就是说他们中间定了休战协定。接着他又补充说，他们除了打仗的时候不吃人，这就是说他们除了吃战争中所俘获的敌人之外不吃别的人。此后又过了很久，有一天天气晴朗，我和星期五偶然走上岛东边的那座小山。星期五心神贯注地朝大陆那边眺望了一会儿，忽然出乎意料地手舞足蹈起来，把我喊了过去。我问他怎么回事啊，他说，真高兴，真快活，我看见我的家了，我的部族了。
只见他的脸上现出了一种欣喜异常的神气，眼睛里闪烁着光芒，神色之间露出了一种兴奋向往的意思，仿佛一心要回到他的本国似的。我看到这种情况，不由得胡思乱想起来。这样一来，我对于星期五忽然起了戒心。我毫不怀疑，只要星期五能够回到他的本国，他不但要忘掉他所有的宗教，而且也要忘掉他对于我的全部义务，并且一定会一五一十地把我的情况告诉他的同胞，说不定还会带一两百个他的同胞回到岛上来，拿我开一次宴会。然而，我实在是大大的冤枉了这位可怜的老实家伙。为了这件事儿，我后来心里非常难过。可是当时我的猜忌之心有增无减，一连好几个星期都不能排除。我对他采取了更多的防范，并且对待他也没有像以前那样亲热，那样好了。这一层实在也是大大的错误。其实这位忠实而感恩的人根本就没有想到这些事情。后来的事实证明，他的一举一动，无论作为一个有宗教思想的基督徒来说，或是作为一个感恩图报的朋友来说，都符合于最高的原则。有一天，我们又走上了那座小山，但是这一次海上笼罩着烟雾，看不见大陆。我叫住他说，星期五，你不想回到你的家乡，你的部族去吗？他说，是的，我很愿意回我的部族。你回去做什么呢？你要重新再过野蛮的生活，再吃人肉，像从前那样当野人吗？他脸上显出了郑重其事的样子，摇着头说，不，不，星期五要告诉他们好好的过日子，告诉他们祈祷上帝，告诉他们吃谷物面包，吃牛羊肉，吃牛羊奶，不要再吃人肉。那他们会杀死你的。他一听这话，脸上显出了很庄重的神情，就说，不，他们不会杀我，他们爱学习。他的意思是说，他们是愿意学习的。接着又补充说，他们已经从那些小船上来的有胡子的人那里学到不少知识。于是我又问他是不是想到他们那边去，他笑着对我说，他不能游那么远。我告诉他，我会替他做一只独木船。他说，如果我跟他一块儿去，他就去。我说，我去，那怎么成呢？如果我到那边去，他们会把我吃掉的。不，不，我叫他们不吃你，我叫他们爱你。他的意思是说，他将告诉他们，我怎样杀死了他的敌人，救了他的性命，这样就会使他们爱我。然后他又想尽办法告诉我，他们对待那十七个在危难中上岸的白人，或者依照他们的叫法有胡子的人是如何的友好。我承认，从这个时候起，我就有意思冒险过去，看看能不能和那些有胡子的人汇合在一起。我毫不怀疑，那些人一定是西班牙人或葡萄牙人。同时也毫不怀疑，只要我能和他们会合，我们总能想得出办法从那边逃走。因此过了几天，我又带星期五去工作，借机会同他谈话。我告诉他，我要给他一只船，让他回国去。于是我把他带到我在岛那头存放的小艇旁边，把船里的水排除干净，把他从水里取出来给他看，并且和他一起坐上去。我发觉出他是一个驾船的能手，可以把船开得比我快一倍。因此当他上船之后，我就对他说，星期五，现在我们可以到你们的国里去了吗？他听了我的话愣了半天，
看样子似乎嫌这只船太小，走不了那么远。我这个时候又告诉他，我还有一只大一点的。于是第二天，我又带他到我存放第一只船的地方，也就是我造好了没法下水的那只。他说，这只倒够大，可是由于我一直没有照管它，把它弃置了二三十年，它已经给太阳晒得七裂八裂，又干又脆，完全朽烂了。星期五告诉我，这样的船倒很合用，可以载足够的粮食、饮料和面包。总之，我现在已经一心一意地打算同他一块儿到大陆上去，因此我就对他说，我们将动手造一只跟这个一样大的船，让他坐着回家，他一句话也不回答，脸上显出很庄重、很难过的样子。问他怎么回事，他反问我道，你为什么对星期五生气呢？我做了什么错事儿？我问他是什么意思啊，并且告诉他，我一点也没有生他的气呀。没有生气，他把这句话说了一遍又一遍。为什么叫星期五回国呢？我说，星期五，你不是说你想回去吗？是的，是的，我想两个人都去，不想星期五去，主人不去。简单一句话，没有我，他是绝不想回去的。我说，我去星期五，我到那边去做什么呢？他马上回答说，你可以做很多很多的好事儿，你可以把野人教导成善良、清醒、温和的人，你教导他们认识上帝、祈祷上帝，并且过一种新的生活。嗨，星期五，你简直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自己也是一个无知的人啊。你行，你行，你能把我教好，也能把他们教好。不行不行，星期五，你一个人去吧，不要带着我吧，让我一个人留在这里，像以前一样的生活吧。他听了我的话，思想上又混乱起来，马上跑去把他日常所带的那把斧子取来交给我。你给我斧子做什么呀？我对他说，拿他杀了星期五吧。为什么要杀星期五呢？他马上回答说，你为什么叫星期五走呢？拿斧子把星期五杀了吧，不要叫他走。他说这几句话的时候，态度非常恳切，眼睛里噙着眼泪。简单一句话，我一眼就看出他对我真是一往情深，不改初衷。因此我当时就对他说，只要他愿意跟我在一块儿，我再也不打发他离开我。总之，从他全部的谈话来看，他对我的情谊是坚定不移的，怎么都不会离开我。他之所以要回到本国去，完全是出于他对本国人民的热爱，出于他希望我对于他们有好处。可是对于这件事儿，我自己却毫无把握，因此我也就没有一点意思或愿望去担任这项工作。可是我的心里依然有一种强烈的愿望企图逃走，而且这种愿望的根据就是从他的谈话里我得到了一个假定，那边有17个有胡子的人。因此我一点时间也不敢耽搁，马上就跟星期五一起出动，去找一棵适于砍伐的大树，拿它造一条大独木船，以便于从事这次航行。这岛上的树木本来就不少，足够用来造一只小小的船队，而且还是大船的船队，不是独木船的船队。但是我的主要目的就是要找一棵靠近水边的树，造好之后马上能够下水，避免上次所犯的错误。末了，星期五终于找到了一棵，
因为他比我更知道用什么样的木料最相宜。直到今天，我还是说不上我们砍伐下来的那棵树叫什么名字，只是知道它的样子很像我们称为菩提树的那种，或者是介乎这种树和尼加拉瓜树之间的东西，因为颜色和气味都是很相似的。星期五打算把这棵树用火烧空，把它造成一只船，但是我指点他，叫他用工具来凿。经过一个月左右的辛勤劳动，我们就把船造成了，而且把它造得很美观，尤其是在我指点他怎样使用斧子以后，我们两个人用斧子把这只独木船的外壳砍削得真像一条正式的小船。这以后，我们又花了将近两个星期的功夫，用大钻木把它一步一步地推到水里去。下到水里之后，我们竟然发现它就是载20个人也没有问题。船下水之后，虽然船身很大，可是我的星期五驾驶着它回旋自如，摇桨如飞，真是又灵巧又敏捷，叫我看了大为惊异。于是我就问他，我们能不能坐这只船过海？是的，他说，我们能乘它过海，就是有风都不要紧。可是我还有进一步的设计，那是他所不知道的，那就是装上一根桅杆，一面帆，再配上一副铁锚和缆索。说到桅杆，那倒是轻而易举的事情。我选了一根很直的小杉木，叫星期五把它砍下来，并且指点他怎样把它削制成桅杆的形状。可是说到船帆，那就伤脑筋了。我倒知道我有不少的旧船帆，或者不如说有不少块旧帆布，但是这些东西已经放了26年了，我从来就没有仔细地保管它们，再也想不到会有这种用场。因此我毫无怀疑它们早就烂掉了，而事实上它们大部分也烂掉了。可是从这些烂掉的中间，我却找到了两块看起来还不错，于是就动手用它们来做船帆。因为没有针，缝起来又吃力又不方便，费了不少的劲儿，才做成了一块三角形的丑八怪，就像英国叫做洋尖帆的那种东西。用的时候，底下装一根横木，顶上再装上一根横杠，就像我们大船上的长艇上面的帆一样。这种帆也是我最会使用的，因为前面讲过，我从巴尔巴利逃走的时候所坐的那只小船也是用的这种帆。我做这最后一项工作，也就是装置我的桅和帆的工作，差不多花了2个月左右的功夫，因为我把它们做得一丝不苟，又在上面加了一条小小的桅索，一面前帆，为的就是逆风行船的时候有所帮助。尤其重要的是，我又在船尾上装了一个舵，用来转换方向。我的造船手艺虽然不大高明，然而由于了解到这件东西的用处和必不可少，只好不辞一切劳苦去做，末了还把它做成功了。虽然如果把我在工作过程当中试验失败的那些不高明的设计估计在内，它所消耗的劳动量就跟制造小船本身相差不远。这一切完成以后，我又把开船的种种知识交给星期五，因为他虽然知道怎样用桨来划小船，可是对于帆呀舵呀的这些东西却一窍不通。他见我用舵驾着小船在海上往来自如，又见那只帆随着船行方向的变化，一会儿这边挂满了风，一会儿那边挂满了风，不禁大为惊异，简直是惊异的有点发呆了。可是不久，我就逐渐地使他习惯了，摸熟了这些东西，他终于成了一位熟练船员。自从我被困在这里以来，现在已经是第27年了。
虽然最后的三年我有星期五在身边，生活过得和以前大不相同，似乎不应该算在里面。我怀着过去一样的感激心情度过了我登陆的纪念日。假如我过去有充分的理由感谢上帝，那么现在的理由就更加充分了，因为我现在有更多的事实可以证明上天对我的爱护，并且有更大的希望可以有效地迅速地脱离大难，因为我心里有一种很明确的感觉，知道我脱离大难的日子已经不远了，知道我再也不会在这地方住上一年了。可是尽管这样，我还是照过去一样继续进行我的工作，不停地挖土、种植、打围墙，另外像采集和晒制葡萄这些事情也像往日一样进行。旱季快要到了，随着晴朗天气的到来，我又忙着筹划起来了。我天天都准备着我的航行，我所进行的第一桩事情就是储备起相当数量的粮食供航行之用，并且打算在一星期或两星期之内掘开船坞，把船放到水里。有一天早晨，我因为正忙着这一类的事情，就叫星期五到海边去，看看他能不能找到一只龟鳖。因为我们每个星期总是要弄一两只回来，吃它的蛋和肉。星期五去了不多一会儿，就飞似的跑回来，一纵身跳进了我的外墙，仿佛脚不着地似的。我还来不及开口呢，他就对我嚷着：“主人，主人，糟了，坏了！”我说：“什么事儿啊，星期五？”他说：“那边有一个、两个、三个独木船，一个、两个、三个。”我听了他的这种说法，还以为是有六只船呢，再问了问才知道只有三只。我说：“不要害怕，星期五。”我尽量壮着他的胆子。可是这个可怜的家伙简直是吓坏了，因为他首先想到的是这些人是来找他的，并且一定会把他切成一块一块的吃掉。他浑身一个劲儿的发抖，简直叫我把他无可奈何。